韩国瑜为什么会从一个创造一个政治神话到现在变成一个笑话？因为讲太多了，我就不要再重复。韩国瑜要面对自己啊，你不面对自己，躲在高雄，躲到云林，你的行程有时候一天也搞不清楚到底是几个。你个人的成败就算了，你还会害到你自己同党的区域立委。更别讲今年国民党居然还有个吴思怀，吴思怀的杀伤力远超乎我们的想象。对，国民党可以不相信，你可以不相信，你可以认为吴思怀风暴已经过了。我只能跟你讲，光在台北，我走在路上，不是年轻的，都一定在，我在猜都在50岁以上，主动过来要跟我讲吴思怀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去讲今年的国民党，我只能说他们做了前所未有的实验。现在很快，剩下就是3个礼拜多一点点，我们会看到那个实验的结果。所有都是别人的错。自己呢？我只能讲说，如果年初国民党那种形势一片大好，人人抢着出头，搞到最后4分5裂。你怎么证明你有这个国家的治理能力？韩国瑜声望这么高，中国国民党的初选怎么会落到现在这样子的民调结果？要去做民调盖牌。我讲的这些事情都是在台湾选举史上前所未有的事情，都是第一次。可是我再怎么样，我也想不到会有吴思怀。吴思怀就算了。像李嘉芬女士。他如果回到台湾，就需要在海外那样讲话，我觉得对国民党不是他的总统大选，会对他的区域立委继续雪上加霜。这些区域立委们，国民党区域立委们在年初的时候是多么的自信满满，对，走到今天，国民党其实可以，你当然要自由安慰，我就没有意见。如果你不面对现实，不在最后这3个礼拜多一点的时候避免犯错，我就会开一个玩笑，吴思怀那么棒，就请吴思怀出来助选；韩国瑜那么棒，请韩国瑜出来跟每一个立委再排一下吧。如果你那么有信心，认为自己提的人选不能去名单是这么样的对得起台湾。